我不冷，嫂子。你手怎么这么凉啊？我一直都是这样，每次到了冬天，我都不敢摸别人的手，怕碰到别人。这风大，我们回去吧。好，好来,来，师傅，我们回去吧。好嘞、哎哎。嫂子，嫂子，<我><这>师傅，你快救救他！我我不会水呀、啊。 嫂子，文心文心你快上来吧，你这种身体吃不消的呀！文心你快上来吧！对呀、啊，他怎么掉下去了？我一看有人就帮忙。文信，吃不消，班呀不好！ 怎么了，林叔、啊？十一，十一掉到水里头了！什么？怎么回事啊？ 不知道为什么掉河里了。当时船上还有谁？只有文馨和一个船夫。梅律师，文馨小姐现在高烧不退，我自作主张来找你，他们不让声张。先别给受伤者说。嗯。 《美人骨讲述的是一个。 明叔，你也不上去劝劝，一整天都没吃饭了。他就说吃得下去饭。